新浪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一博。很幸运，我目前都还没有受很大的伤，没有受很大的伤。对，啊、呃，没有，没有，还我还没有怎么受伤。哦、uh。呸呸呸！Uh huh. 刚刚说这个摩托车是你放的，因为这个是我的作战室，就想说有一点我自己的特色在里面。Uh huh. 你们有你的滑板，我有我的摩托车。<laughs> 啊，对对对，因为那时候就是有领队的任务嘛，每一次，然后就是在抓紧时间练，因为如果我做不到的话，就可能对我的队伍没有争到很很多的机会。对，嗯、以前就是接触滑板有一段时间会滑，就是基本上都是代步用，是这个节目才开始正式学的一些动作。 也是因为周围身边朋友们，就是大家一起滑，然后滑去公司，然后再滑回家，感觉就是代步挺轻松的。然后当时就想买了个板。他说买了个板之后，感觉代步又没有什么意思，想做几个动作。就当时就最早的时候，然后我有去就是跑一个滑板店去专门拼了一个自己的板，喜欢的颜色，然后拼了，然后有有花过一个下一下午的时间去做一些学习，一些跟着网上视频学习动作，然后就没有再学了。 这么厉害，所以你是一个运动细胞特别强的人吗？算是，就身体平衡性好。就你刚刚讲说代步已经不能满足你，所以想要去学那种动作，是有一种自我挑战的感觉，还是说觉得那个特别酷炫？最开始的话都是觉得很酷炫，然后想去学，做了一之后就特别酷，特别帅。做做的过过程中中中途会觉得想要挑，就会变成想要挑战自己，突破自己。 就会很努力，想要完成几个动作。如果完成不了的话，就会很倔那样。嗯，其实你是会就是说，完成不了，OK，那我就再多试一次。不是说认清自己可能在这方面没有天分，我就不干了。嗯，目前我选择的事情好像都还挺有天赋的，就没有说没有选择一个对我来说就是我好像完全没有天赋。嗯，对，就是喜欢很酷的、很帅的。 就是像小时候喜欢街舞，就是看电视上他们一些做一些地板动作，做一些 air fly 大风车那种，觉得哇好酷啊！我也好想学这个，然后就去学了。然后后来又看到了摩托车，就是也觉得好酷啊！戴上头盔，然后一身皮衣在赛道里压来压去的，我也会觉得开赛车很酷，漂移啊在赛道上。但是还没有学，我估计你你你,你其实是把它已经放上你的对对对对对，啊、对就比如说拉， 这些对拉力赛或者是漂移啊，我也觉得很酷，我我也会很喜欢，很想学。那看到滑板的话，也是做一个啊波斯勒的动作，或一个或一个跳一个台阶的动作，我也觉得好酷啊，就很想学这种酷的动作。嗯，也会出现啊，也会有怕过，但是我觉得喜欢就是这样吧，你不可能因为一个受伤就打打破了就是自己喜欢这个东西的念头吧。 确实对我来讲也是爱好，嗯，只不过就想把这个爱好玩得更好，对。对我一般喜欢上一个什么东西的话，都还挺夸张的，挺挺投入的。就比如说，我要收集乐高的话，就会买很多很多很多，就会。 超超超钻研，那、嗯、然后喜欢赛车的话，也各种就想搞得更全面一点，头盔也会买很多。要像滑板这次也是，就又又多了一个爱逛滑板的一个爱好，就会买各种桥啊，买各种板啊，买各种轮子去搭配。嗯，我我看好像有粉丝就是说你的收入全部都用在你的摩、呃、对对对，就摩托、乐高跟滑板这三样会让你。 啊、呃，讲道理，好像目前来讲，乐高贵一点吧，因为因为乐高在，如果你要收集一些比较古董的那些乐高的话，还挺贵的，一个可能。上网去跟人家那种竞拍。对对对对，呃，不是竞拍，就是找，就要找，就像淘淘淘淘东西一样，你可能一个也要三四万的那种。 要买房啊，买车呀、啊，就是一些。嗯车我也会买，<laughs> 哎，这车也会买，哎，但是还没有到达能买好几辆那种车的地步。嗯，但我听说你是有很多那种头盔是吗？对对对对，就是因为刚喜欢上摩托车的时候就很热，就是发烧，就是想各种买，什么都想买。我家里三十多顶头盔，还有地方放吗？啊，没有了。 努力是肯定是共通的，在努力的背后，啊、呃，的成功也是共通的的那种心态吧。可能就是我花了一个星期的时间练一个舞蹈，然后最后呈现了一个表演，是开心的。然后摩托车，我花了三天的训练，跑出了一个很好的成绩，也是开心兴奋的。 滑板也是，我花了一个星期练一个动作，最后完成了几个动作，也是开心的。嗯，就实际上就是说，它是可以通过努力了，能够获得一种成就感。对对，像乐高也一样，我花了两天的时间拼出来一个布加迪，也是开心的。有一个什么记录表吗？比如说几天之内我们搞搞定了一个什么东西？嗯，目前最大件的就是那个布布加迪，布布加迪就是那辆车，我花了两天。 啊，十六个小时，两天加起来总共十六个小时。我一天大概拼六七个小时，然后拼出了。对，前段时间有有参加第一场摩托车比赛，今今年第一场，那个也挺复杂的，因为最终的成绩有点出乎意料。还会继续吗？这条路？会啊，我在八月份的秦皇岛，我会再参加我的第二场比赛。 我希望是，因为我在我力所能及的情况下，有时间的情况下，我想做得更好。跟你的本职工作有冲突吗？会有啊，就是因为我怕没有时间练啊。因为比赛，你像那些车手们的话，他们可能会好多天都会在赛道里。那很，我很幸运，我有一个好的车队，我很幸运，我有一个好的老师，他是中国华人最速，嗯、啊，有这样的好老师来教我的话，我的进步可能会比别人最快。 所以，那我也要有这么好的条件的情况下，我也想要做出很多的努力，我也想要拿出好的成绩。是好多粉丝有一种担心，就是说会不会有一天你就一骑绝尘，在另外一个赛道上去奔跑，在就因为对他们而言，可能更希望看到你，比如说舞台上的表演。嗯,嗯，影视方面的话会，会肯定会继续有作品的；嗯、歌曲方面的话，不知道。 知道是你自己的计划吗？嗯，没有计划吧，就是还是看心情。对，我觉得对我们三个人都是一个刺激性比较大的。首先我，我我确实很想学一些滑板上的动作跟技巧，然后我想真的是想学，我想成为一个滑手。然后同时刺激性大的话，我就觉得，因为我的。 团队的人，我的我的 team 的人是我的滑手的人是我自己选的。那如果这个赛制是每一个人每一次比赛都要淘汰的话，那我当然是肯定不想的。所以说，最刺激的刺激的点就是我想保住我的滑手。那保住我的滑手，我尽可能能做到的就是我把这个动作很完美的完成了，然后用我的，我我帮他们争取机会，这样。啊，我觉得。 喜欢就来，不喜欢就不要强求。因为要让你邀请一个的话，你反映到脑子里第一印象会是谁？我我上次有，有跟尹正哥，就他看过我去玩滑板，他说他这这我整不了，我就歇菜了，因为说自己年纪大，什么摔一下就不行了。对，<的>也不是说固定的嘛，就是穿一个 Nike 的一个 logo，、嗯、然后下面穿一个 Vans 的鞋，就不对。对，不对。不对 <对>就是品牌会比较冲冲撞。这些是你之前做功课研究出来，还是都是上节目才了解到？呃，上节目才了解到的。啊、哦？是吗？对对对。也有。也有。品牌跟品牌之间。我说的那只是品牌之间的误区。就是就是因为大家没有这么穿，没有没有没有任何一个职业车手或者是什么样的人去穿，然后你如果这样穿的话，就感觉很土。<laughs> 对，就是因为。 不是说不哭，就是觉得你不是你不懂，你不懂这一行。嗯，摩托车的话我会。滑板的话，现现在挺热爱的。但是我我不知道我在北京的时候会能找到一些什么样的滑手能跟我一起共同的。我觉得大家在一块玩的才是更开心的。如果自己练的话，就会少了那么多的气氛。我觉得。 是很正常的经历，像玩摩托车也会受伤，但是你不可能就受伤了之后，反正我没有啊，就是害怕，然后不再去碰它，但也可能没有受过那么严重的伤，但是就是我觉得肯定是要经历的嘛，这样才会成长吧。就比如说我刚刚才我在做一个 bonus 的一个动作，平时的时候是在平地做，然后我现在我刚才在在坡上，最开始。 我连跳起来踩板都不敢踩，就是突破了那一个个墙之后的那个兴奋跟那种刺激感就会很爽。我觉得这个就够极限了，就跨过了那个门之后的那个感觉，哇，原来我,我也可以做到。没有忘掉我是一个歌手、一个组合的这个身份。 但是，反正我我觉得我是还是会爱舞台的，因为我在舞台上的感受就是，确实在表演的时候是很兴奋的、很开心的一个状态。因为我从小最开始喜欢的也是这个，也是一个初心，所以我可能，但是现在的重心可能不会放那么多在上面。就说白了，也要生活。然后，但是我觉得我我还是会继续出歌，因为还是我喜欢的。 喜欢的一个一个职业，一个爱好，对，所以出歌的话，还是会个人的话会继续保持出歌。嗯，嗯定位其实我现在挺想做一个啊演演员的好演员，啊、哦嗯、我想尝试更多不一样的角色，好的作品，好的编剧，跟好的和导演合作。嗯、对，然后在表演这方面，其实啊也挺想努力。 更加的演好一个角色，这样，对，因为我觉得，嗯，我就想啊，就是拍一些戏，有时间的话就拍戏，然后拍戏的放放松的情况下呢，就去休息的时候就去就去做一些自己的爱好，然后然后爱好中间，或者偶尔发一首歌，这样就很很很好的一个理想了吧，觉得。 我是想说，我先跟导演或好的演员合作的话，我会学习到一些表演上的一些知识跟技巧。我觉得表演比较变通吧。对上课来讲，我更希望就是拍更多的作品，接触更多的人，然后去自己慢慢领悟跟理解。如果说我我能到达就是好一点的之后，我想说再去尝试话剧。 哎，对，拍的时候也体会到，这啊，我觉得种种原因吧，不可能，这么干脆，因为我不会化妆，那个只不过是是一个节目上的一个形象的一个展，就是露出而已，我不会化妆，我不会做那样的围浪。